在我们在预备受洗之前，那我想先来分享一下为什么会有受洗。不管你在我们当中，你已经领了这个受洗的洗礼，或者是你还在慕道，你还没有领，那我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。今天我们的主题叫做新生、新生命、新生。那我记得，当陈谦他出生的时候，然后呢，他就放在那个医院诊所里面那叫什么室啊？育婴室吗？就是很多 baby 都排排站这样子，那他有他的编号这样子。然后呢，你知道他们都开放时间，就是他会窗帘一打开，然后大家就要看找找看你的在哪里这样子。好，弯孙底的，弯囝底的这样哈。然后你知道吗？在那个要窗帘要打开那一刻，大家的都是很期待，很期待。然后呢，当一打开看到他的小孩，或看到他的孙女，或看到亲戚的时候，他的脸上是怎样？是皱眉头的吗？啊，那喜做啊你？不是，每一个都是怎样？都是微笑，都是大大的笑。那你知道吗？孩子刚生出来的视力，大概他看不到很远，对不对？但是每个都很天真，说我在这里，我在这里。其实他根本看不到你在哪里。但是那个叫做什么？新生的喜悦，那是新生的喜悦。今天我们要分享主题是新生。首先，我要分享受洗，就是洗礼。有一处经文在马太福音28章19节，我们一起来念好吗？一二三。所以你们要去，使万民做我的门徒，奉父子圣名的名给他们施洗。这是主耶稣给门徒的命令，所以我们又称它叫大使命。大使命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就是洗礼是主耶稣的命令，命令是用来顺服的。命令不是用来参考跟选择的，而这个命令是连我们的主耶稣他自己都顺服的，因为主耶稣在服事一开始，他就到约旦河受谁的洗呢？施洗约翰的洗。还记得那一幕吗？天就开了，然后圣灵如鸽子降下，有声音说：“这是我的爱子，我所喜悦的。”耶稣告诉尼哥德慕，人必须重生。耶稣的意思是，不是从母腹再生出来，而是从天上生。重生的意思是从天上生，意思是，当你受洗的时候，当你接受耶稣成为救主的时候，你是从天上生的。你是天父的儿女，你的身份改变了，你有一个新的身份，有一个新的生命，有个新的关系。你是神所喜悦的，所以第一个，当我们讲受洗的时候，其实它是一个顺服主的记号，因为连主他都顺服了这个命令。第二个。在罗马书6章3到6节，我们一起来看这经文。我们一起念好吗？一二三，岂不知我们受洗归入基督耶稣的人，是受洗归入他的死吗？所以，我们借着洗礼归入死，和他一同埋葬，原是叫我们一举一动有新生的样式，像基督借着父的荣耀从死里复活一样。我们若在他死的形状上与他联合，也要在他复活的形状上与他联合，因为知道我们的旧人和他同钉十字架，使罪身灭绝，叫我们不再做罪的奴仆。联合的意思是一个非常亲密的关系，以至于在新约当中用这个词，甚至来描述夫妻的关系。描述男跟女的关系，
男跟女的关系是这全世界上最亲密的关系，而当在形容我们跟主的关系，透过受洗，我们与基督的死联合，我们也与基督的复活联合。简单的来讲，透过受洗，我们就经历了一个叫做出死入生。我们常讲出生入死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主耶稣带我们出死入生，因为人犯了罪，所以按着定命，人都有一死，人亏缺着神的荣耀。这个好像是一个咒诅，世界上再有钱的人，再有能力的人，他都没有办法逃出死亡，也没有办法逃出罪恶。有一次，那时候美国还没有完全的独立。有一次呢，英国的女皇就到美国去访问，然后呢，那时候呢，他们就安排了一个印第安人，一个印第安人很会唱诗歌，就在这个英国女王面前就献唱一首诗歌。这首诗歌叫《我宁愿有耶稣》，然后呢，他就唱着唱着，他就唱着其中的有一段，他说：“我宁愿有耶稣，因为一个王虽能够治理万方，但他却没有办法处理里面的罪恶。你知道吗？一个人，甚至一个王，再有权势，可以治理处置他所在的这个领土，但他没有办法去处置，去管控他里面的罪恶。然而主耶稣他做了一件事情，他在十字架上为我们而死，是为罪而死，但不是为他自己的罪，是为了你我的罪，以至于我们因罪所带来这个死的代价，主耶稣为我们付上了这个代价。所以一旦你接受了耶稣为你所成就的事情，你在耶稣的死上与他联合，你就能够在他的复活上面与他联合。意思是你有一个复活的大能在你的生命当中，你有一个从天上而来的新身份，你是重生的，这就是新生。今天在我们当中有位姐妹，她很年轻，但是她很清楚知道她要接受耶稣成为她的救主，她想要接受洗礼。我们请毅然来到我们当中好吗？来到前面来啊。好，我跟毅然的见面应该是在上一次的那个户外礼拜吗？好，户外礼拜。那毅然那一次就是跟我们一起去，那陈文跟九雅就邀请他，那我们就在户外礼拜，我们就一起到玉井加利利宣教中心，然后呢，那一次呢，他就跟我们一起，然后我们就进行了一些活动之后呢回到家，然后呢陈谦就是我的孩子，他就跑去画画，我不晓得他为什么要画画，然后他就画了一幅画，然后画一幅画的时候他就给我看，我说：“哎，你画什么？因为有个建筑物上面有个十字架，我猜你那个应该是教会。”我说：“你是画教会对不对？”他说：“对。”然后呢，我就看一下他画什么，他就看到说一个人拿着一支麦克风，好，然后我就说：“哎，这个是敬拜对不对？”“对，教会要敬拜。”然后呢，他又画一个人，他两手是分开的，但是他用箭头把它合在一起。那我就想说，哎，这个是祷告对不对？好，因为孩子就想说祷告要双手合十。然后呢，其中有一幅我就有点不太懂，因为呢他就画的一个正方形是有点立体的，然后有个人躺在里面这样子。我说哎，这个是什么呢？哎，我想不太出来呢。突然我就有感动，我说
陈谦，你是话有人要受洗？他说：“对呀，对呀。”那我就愣了一下，说：“有人要受洗，有吗？没有人跟我讲。”哇，我就放在心里面。然后过了不多久，然后我就从久雅就知道说，依然他有感动，想要受洗。在我跟依然聊的当中，我发现他有。一次，因为母亲在北部，他去母亲的教会当中，然后教会的牧师也鼓励他要受洗，甚至为他祷告。我就知道，是的，时候到了。所以呢，教会就帮他上一零，让他去上一零一的课程。那我跟师母为他做受洗前认罪的祷告，以及内在医治的祷告。所以今天依然就站在我们当中。那。我们我就跟依然讲，因为依然蛮害羞的，那他也其实跟大家也还没有那么多的认识，所以我就跟依然说，依然知道你要做见证啊，他没有任何回应给我，然后说对呀、要做个人见证，那你如果可以的话，可以先写下来这样子，对，所以今天我想要先请依然来做他的个人见证。所以你有预备吗？那个，好。我认识上帝的过程。3年前，九阿姨在 FB 上跟我聊天，就跟我聊了一下天父。那时候我就想要去教会认识天父。快1年前，我先自己找了个教会，去了几次之后，我为了找个更稳定的教会，所以就跟九阿姨来永康晨光教会。虽然我现在还没有完全认识天父，但我知道从现在起，他住在我心里，会一直陪着我。我在认识上帝前，有时感觉有点孤单，但认识上帝之后，感觉多一位父亲，因为他给了我满满的爱。好，讲得很好，感谢主。那依然说他其实还没有完全认识天父，其实没有关系，你知道吗？我在生成经的时候，我不期待他一出生他就说，你是爸爸，你是我的爸爸，我爱你，很难的，对。但是当他愿意做这个决定的时候，我相信天父会继续来带领他。所以我想要问依然，你愿意承认你是一个罪人？但是愿意接受耶稣基督成为你的救主，做你生命的主吗？的，我愿意。好，我们赞美主，阿门。慈爱的主耶稣，孩子，谢谢你，在依然在未在母腹以前，你就已经拣选了他。孩子，相信这是因为你的爱。孩子，恳求你用你的爱，一生一世带领着他，直到永远。愿依然平安、健康、喜乐。相信你会永远做他的父亲，他会永远是你的女儿。祷告奉主名求，阿门。主耶稣，感谢你，主为依然献上感恩。主耶稣，我们相信你的名是以马内利，你永远不离开我们。主耶稣，你应许我们，你不撇下我们为孤儿。所以你将圣灵赐给我们，主，我们赞美你，愿依然的生命因着与你同行开始改变，也愿他心里的土壤因着天父的爱开始滋润，开始长出美丽的花朵，也愿主你要赏赐给他，不单单只是你爱他，他会发现他身旁有许多值得他爱并且爱他的人，主，我们赞美你，谢谢你。主耶稣，赞美你，主，我们奉父子圣名的名，主为义人施洗。
感谢神。